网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0年的9月28日，我现在在台南的中心市中心的新美街这里，新美街，在新美街这条街道的红绿灯这里啊，对面这里有一家，发现有一家啊，很特别的这个小饭店，这里叫做作家汕头鱼面。哦，一看到汕头两个字就觉得很亲切啊，而且又是美食，所以的话呢，我就停下来，停下脚步，跑到这里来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这里是民生路一段，这里是台南的中西区，民生路一段158号。这里有潮汕人、汕头人、汕头人在这里拍的一个，没事没事，你们玩笑怎么可以没拍到你们？好。这里的话呢是吃鱼面、鱼面汤、鱼丸汤、鱼饺汤、鱼翅汤、香菇丸汤、刺肉汤、粽子丸汤、贡丸汤，还有汤青菜、鱼酥肉饭、肉燥饭、卤蛋、卤丸、油豆腐，有这么多的东西吃。这里是制作室经营，我们看到哇，很新鲜的鱼饺，这是鱼饺，是他们很有特色，他们自己研发的这个鱼肉，新鲜的蔬菜啊。根据这里的店里边的这个员工介绍啊，说他这个老板啊，这个老人家是个老人家，在这里开的一家老店。那么这里还有很多电视台啊，还有这个一周刊都在这里访问过他们，介绍过他们。香港 TVB 哦，这个CCTVB 也来这里采访过，三立草地状元、CTV 实在好味道、TVBS 时尚玩家都在这里报道过他们。店面不大，小小的，但是呢，座位还是不少。这里外面很凉快，非常凉快。还有这边也有，后面也有一些座位在这里供大家在这里用餐。然后看看这里，这是他们的店面。那么下来的话呢，我在这里吃饭，叫了那个一个青菜烫青菜，还有鱼面汤。一个小的鱼面汤，还有一个叫综合丸汤，综合丸汤35块钱，鱼面汤小的45，烫青菜是30块，总共是45，再加37，15再加35，110块钱，就是我今天丰富的午餐。还有他们还有这个糟肉，也有糟肉，不只有鱼面，还有台湾大家最常吃的糟肉饭。好，我现在先用餐，等他老板过来以后，我再来做一个访问，就是说啊，在台南这边居然我们可以遇到广东的老乡啊，前辈在这里开店，要跟他做一个访问。如果你要老乡的话，要三点以后。
啊，老板，十三点一号。老板姓什么？左，左月的左，老老板。左哦，原来老板他才会讲那个汕头话。哦，这样吗？老老板要几点钟以后才来啊？哇，要三点以后啊？哦，那不知道等不等得及了。那好，那好，谢谢，谢谢，我先吃饭先。先吃饭，走到后面这里，后面这里很凉快，这里搭了个棚，非常凉快。这地方，这里对面还有个庙。好，这个就是我的在这里叫的一个午餐，卖相。一般般啦，但是呢，就是味道估计应该是很不错，试试看，试试看。哎呀，先放好东西，好。哎呀，哇，筷子在这里。试试看，哎，难得在台南，在台湾的台南，居然可以吃到这个潮汕人做的美食，这个综合鱼丸汤，有这个啊，不知道什么鱼了，什么是鱼丸啊，还有什么肉丸吧。还有这个鱼饺啊，啊，这个是它的，哇，这个叫鱼面，它是做成这个样子的，没有面的，原来是没有面的，只是汤，面汤，鱼面汤，可能就是面跟鱼夹在一起做的一种汤，试试看。嗯，很 Q 很 Q， 台湾人喜欢说 Q 啊，香港人说弹牙，不错，这个鱼味非常的重，鱼味非常的重，鱼的味道很重，而且很 Q， 分量就不多，分量不是很多。45块钱的分量有点少了，他因为主要是喝汤，因为这个汤真的很大碗，哇哇，这个汤非常清甜，完全就是广东潮汕的那种味道，还是保存着这种古早味啊。台湾人叫古早味啊，再试一下它的这个综合丸汤。嗯，哇，很棒很棒。我现在吃的这个是猪肉丸，这猪肉丸非常的软，而且100%的猪肉。100%，所以的话呢，这丸是很软的，不像那种加了杂质、加了面粉的那种是弹口的，都是那个有点 Q 的，它这个是不 Q 的，绝对是100%的猪肉丸。有没有鱼丸啊？这里有没有鱼丸？估计这个应该是鱼丸了吧，小的这个。好像还是猪肉丸。好，先吃一下这个鱼饺。哇，好棒，真的很棒很棒，非常棒。这个是
猪肉饺不是鱼饺，里面都是猪肉。来试一下这个是不是鱼饺的。感觉上这个不是哦，就有点用了那个什么啊，里边有一些芹菜，但是味道真的很好，非常的清香，非常棒。那个应该是那个皮是鱼皮，鱼饺的皮是鱼皮，里边的馅就不是用鱼肉做的。那味道确实是很不错，喝一下这口汤。哇，好清甜，好清甜。就说了，台南这边啊，是台湾的美食天堂，真的不错啊。这里有很多特色的小吃。哇，就这个鱼面，还有这个综合鱼汤。综合丸汤就够，我觉得占个那夸他那个不断的，这就是赞口不绝啊，赞口不绝。青菜，青菜也是有他自己的味道，加了一些什么汁在里边，所以很有味道，很有味道，很甜，很甜。那么我尝试一下，看能不能够找他老板过来。如果可以找他老板过来的话呢，那就是最好了。不行的话呢，这条片呢就介绍到这里，大家来到台南一定要来这里尝试这里的鱼面，还有综合丸汤、鱼面汤、综合丸汤，还有其他的美食，潮汕美食在台湾居然可以吃得到。好，谢谢你的观看。